之大，虚实难辨，清气汇聚，得时梦末，浊气郁结，生造猛兽。300年前，二兽大战，两败俱伤。造梦兽与梦中传养心师一脉，石梦末与梦中传化心师一脉，二兽以此博弈。欢儿，你快走！小丫头把清气瓶藏在哪里，我们不清楚。为了避免打草惊蛇，你不用管，我自有安排。二长老，我发现了疑似石梦末的人。石梦末联合养心师攻打我养心阁，必定有所图谋。当时那股力量特别可怕，若不是化心师及时阻拦，属下现在已经没命回来了。养心师攻打化心阁一事，另有蹊跷。大师姐，你怎么会被关在这里？你不要问，快点走。化心阁有变，务必保护好石梦末。养心师带走的素问，九思追了过去。那素问变成这样，跟养心师脱不了干系。荷包无故失踪，可能是养心师为了让我们互相猜忌，故意拿走了荷包。你们要引养心师过来，疯了吧？师父，我发现了养心师的身世。他只是真正养心师的一个小喽啰，罗侯在他心中种下了邪恶的种子。若你帮他化心，他便可以摆脱养心师的控制，早晚有一天会把他的狐狸尾巴揪出来的。唤醒圣祖，光靠浊气是远远不够，我还需要清气做引子。小和尚，劳烦你请一下青城子，你就说故人来访，前来讨债便是了。本想晚点的收拾你们的，没想到你们自己送上门来了。其实你是石默默转世。阿欢，阿欢，小心，他被养心师控制了。阿欢，小曼呢？说话呀！你说呀！小曼她死了。这座灵桥才是你的本灵，这不过是有心人利用你的执念幻化出来的假象。我刚才给空空化心，可是他化不了，是他把我带入了梦魇之中。我知道一个办法能够救空空哥哥。最后一个种子成熟之日，便是收集浊气的最好时机，到那时圣族便可以觉醒了。你现在只需要帮我做一件事，我就能将你和张仲宁都救出去。难怪我在你的身上感觉不到半点怨气，原来你把怨念之影都放到了阿离身上。掌柜的，你我这一战一千年未得一果，今天咱们就做个了结吧。